来，我们跑来拉拉后呢，本来想说要去买 Mr. Donut 跟那个念狗迪吧还是狗呆吧，我也不知道，他们有个联名款的甜甜圈，结果都卖完了。对，然后今天就是顺便测试一下我新拿到这台 Osmo Pocket 3的收音表现等等，很漂亮啊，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走道，非常漂亮的一个走道。那它上面会跟着不同的屏幕就会有应该说不同的画面会有不同的感觉这样子。然后今天人真的是超级多。对，这是我们第一次在礼拜六就假日的时候。对，然后刚刚还有看到一个摔跤比赛，不是摔跤表演，对，就是跟大创合作的娱乐摔跤。然后坐在这边，我给大家看下这边人有多少，真的是很夸张。这里是2楼，他们在1楼，然后有很多人围在旁边看这样子。好，我切过去。好，我往前走好了。可以看一下下面的人潮。是不是超级多了？我往另外一边走好了，你可能看得更清楚一点。挂麦克风啦，所以我也不知道收音到底是怎样。有机内本身自己的收音，可能调开。玩具熊这样。那我现在这样看起来，就是好像是镜头不够广啦，我没有挂它的广角镜。不要每次我讲。那我们现在因为甜甜圈卖完了，所以我们想要去，对，我们去买一个还蛮好吃的泡芙。就之前吃的那个熊熊泡芙，它叫熊熊泡芙啊，我也不知道，忘记它的名字。爷爷吗？我们去看看啦。就是这间啦，结果人家是爷爷的泡芙啦，然后他们现在有一些新的口味。好，那我来到它的户外区，这边刚好是晚上，然后蛮暗的，就是直接看夜景这样，所以我不知道这支拍起来效果怎样的，我觉得大家也可以看一下啊。那我现在把它切换，我直接拍景，不要拍人，给大家看看。好，远方那边呢是新时代，然后对面是一个公园。那我这是用一般模式拍的，好，我切换成低光模式，再拍一段给大家看看。好，这个呢就是低光模式，但是它就只能够拍到30帧，没有办法拍到60帧啊。然后拍起来的话，景色拍起来是这个样子的。那如果拍人的话呢，看起来是这样，我不知道跟刚刚我用一般模式拍摄的时候有什么差别，我要回去看才知道啦。那掌握它的特性，有助于我之后在使用它的时候，可以知道到底用什么东西来拍会比较好，应该说用什么模式来拍会比较好。你在吃泡芙了？好吃吧？好吃。我们已经吃好几次了，这个。我的呢？我的在里面。好。嘿。我的是1盒的。这里湿湿的，对。好，我把它拿出来。它的镜头好像要控制，要学习一下，不是很习惯它的这个叫什么呢？不是很习惯它的云台操作。这怎么开啊？这里。这是我的泡芙组，然后这边现在真的很暗，我自己用肉眼看这个泡芙呢，都看得不是很清楚了。对，我不知道拍起来效果怎样。我从画面上看起来是还蛮亮的啦，可能比我眼睛看还要清楚，也不一定哦。好啦，我们其实已经回来了。那我来讲一下我刚刚看了一下影片的心得好了。首先，第一个画质其实是还不错啦，就是以夜间来讲有这样的表现，我觉得是蛮好的。那个低光模式呢，就感觉好像要用的谨慎一点，因为我发现用了低光模式之后，我人好像变得有点不太自然。那另外一方面，在收音的部分啊，在室内这种比较安静的地方，收音可能是比较没有问题的。但是像刚刚在百货公司那么嘈杂的环境啊，那个收音的声音，其实我觉得还是太小，所以变成说还是得要接它的无线麦克风才会比较好。那接无线麦克风的话，因为像我是跟雨儿一起去嘛，所以呢，如果有2个人就需要2个麦克风，但它原厂只附1个，就希望之后可以出单独让我们再购买1个的选项啦。
不然的话，其实像我这样收音是不太够用的。啊，所以这就是第一次拿它出去试拍啦。那当然后面我还会再做许多的测试，因为这个东西我觉得我要先掌握它的特性，我未来在使用的时候才会比较得心应手。再加上它的云台，我现在还不太习惯，所以你会发现那个晃起来有点奇怪啦。但是就希望可以慢慢克服这样。那如果你们针对这台机器有什么想要我测试的地方的话，也可以留言。那我之后可能有一些测试集中起来会放在主频道这样子。好了，那我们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啦，我们下次见喽，拜拜。